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一个智慧庄严，智慧庄严嘛，施行的真实的慈悲。怎么叫真实慈悲呢？不是说那小小的来济济众生，是让一切众生都能成道佛，这才叫真实的慈悲。福德的庄严，智慧的庄严。福德庄严是要身相所说的，智慧庄严要了度化度众生智慧说的，是二种庄严，一种是自言，一种辅言。咱不称佛为两足尊吗？智德福德都圆满了，这叫福德智慧二种庄严。佛所说的法如云，所发的音声如雷震，能够把众生的苦本根本的苦怎么产生的给他拔出，让他能够信得真性，信得一真法界，得到这种的智慧，得到这种的发喜，所以成佛的德的无边，自己他人从度一切众生都庆贺自己脱离二死荣登涅槃。这个解释很多，引证好多经论，咱们不再做解释了啊，前头解释很多了，大致都相同的。你修行的自地啊，三毒五盖，这个能把它除掉了，就基本上就得到了，得到了。尔时大威光太子怀得入世的法光明矣，成佛威力，普观大众而说颂言：世尊坐道场，清净大光明，譬如千日出，普照虚空界。无量一千劫，道是实乃见，佛今出世间，一切所瞻放，汝观佛光明，化佛难思议，一切宫殿中既言而正受，汝观佛神通，毛孔出焰云，照耀于世间，光明无有尽。汝应观佛身，光芒极清净，现行等一切遍满于十方，妙音遍世间，闻者皆心要。随着众生于赞佛，赞叹佛功德，世尊光明照，众生悉难乐，有苦皆灭除，心生大欢喜。观住菩萨众，十方来翠子，西方摩尼云现前承赞佛，道场出妙音，其音极深远，能灭众生苦，此是佛神力。一切显恭敬，心生大欢喜，共在世尊前瞻仰于法王。是十个记子，是吧？显示佛的出现，显示啊，我们能够灭除黑难，能遇到佛，这个机缘呢，不要错过了。同时啊，令观着佛的功德，观佛的德，佛是有德有慈，慈是自得。德是自得，慈是利他，慈
此能拔苦，拔众生的痛苦。嗯，这样子吗？说大家都来观看佛的德。嗯，这是苦可归处。咱们念三归嘛，归依佛，一切都归依于佛，依赖于佛。嗯，还得自孝。嗯，诸佛子，彼大威光太子说此颂时，以佛的神力体现普遍圣音世界，使喜见善慧王闻此颂已，心大欢喜，观诸见数而说颂言：如应数召集一切诸王众、王子及大臣、诚意宰官等，普告诸城内吉人及大国，共聚所有人，俱行往见佛。一切四俱道悉应明宝铎，妻子眷属俱共往观如来。一切诸臣国悉令依令悉行见，普见圣妙床摩尼以严寺，宝藏罗众王机要和云报，岩壁在虚空，处处绿松满，道路皆严净，普与妙衣服，金玉如宝城，与哪同观佛。各个随自立，普以庄严具，一切如云布遍满虚空中，香艳莲花盖，半月宝璎珞，及无数妙衣，汝等皆应语。须弥香随海，上妙摩尼轮，及清净旃檀，悉应于满空。中宝华璎珞，庄严净无垢，及毗摩尼等，皆令在空中。一切慈祥佛心生大欢喜，妻子眷属俱往见世所尊。而是喜见善慧王与三万七千夫人才女俱，府吉祥为上首，五百王子俱，大威光为上首，六万大臣俱，惠利为上首，如是等七百千亿怒额陀众，前后为遥，从焰光明大乘处，以王力故，一切大众乘空而往，助供应俱遍满虚空，顶礼佛主，却住一面。复有妙光城散化床天王与十亿诺陀眷属俱，复有究竟大城净光龙王与25亿眷属俱，复有金刚圣床城猛见夜叉王与77亿眷属俱，复有无垢城喜见钱的婆王与97亿眷属俱，复有妙轮城净塞四位阿修罗王与58亿眷属俱，复有妙庄严城实力行迦罗罗王与99千眷属俱，复有游戏快乐城金刚德紧诺罗王与18亿眷属俱，复有金刚床城宝城床摩诃罗王罗伽王与三亿百千讷优旬眷属俱，复有净妙庄严城最胜梵王与18亿眷属俱，如是等百万亿诺优陀大乘宗所有诸王，并其眷属悉供往业，功德须弥圣云如来所，顶礼佛主，却住一面。这些个王就求法的，求法大藏，显这法会殊胜啊，两位法师。这一段经文呢，自己看就明白了，不要解释了。来的听法大众，向佛来求法。那么这次法会，那个时候
在那个时候，当时，毗卢卓那佛的前生，大威德光太子，就是佛的前生，回顾说过去他的求法闻法的情况，大威光菩萨呢，他怎么闻法的，他怎么求法的，说这过程，这过程啊，咱们知道，毗卢遮那在因地大威光菩萨这个时候，他不晓得修了多少劫啊，才能成就大威光太子啊。他没闻到法就证得很多三昧，再一闻到法，就是无量劫来修因当中的一种。没有说佛像咱们出发心这个时候，佛经上很少这样说，没有，都说到他中间要成就了，见哪尊佛殊胜的闻法。我们可以这样想，想什么呢？想我们现在学华严闻法，我们过去的因，现代所感的闻法的果，还是无佛时，我们能听见这书上的法，就是这个因缘，你不是很短的时间得到的呀，也是经过很长很长的，不说无量劫吧，也差不多呀，不是能够遇到的，遇到的你闻到。能够理解吗？还是送个善因，有这个善因，再经过多生累劫的修习，其实不容易的。而现在是因地不真，果招于取，你发心的时候，因地就不是真实的，各种障碍因缘，真真假假，虚虚实实，进进退退，退退进进，就是到这里听听，这么个因缘，很多障碍，病苦啦，有其他的这个障道因缘啦，各种的假期啦，无缘无故的，我生障碍了，我就不能来这儿说了，你们也就障碍闻不到，这么共同学习了，说我们这个圆圆满满的精进不退的，不可能，我们没有这个好的殊胜因缘，什么原因？是我们过地的因呢？因地不真，果招于取。说因地发心不真可，所以感到果上啊受的时候弯弯曲曲，弯弯曲曲。你要想走直路，你必须得将就吧，先走弯路啊！你不走弯路，哪有直路啊？懂得这个道理了，你要闻啊，听法，闻法，你自己要精进。要争取，听一回算一回，这回听到了，下一回明天听到听不到，那还是问题呢。明天听到了，后天听到听不到，还是问题呢。到最后，咱们检验一下，断断续续的，弯弯曲曲的，能把《华严经》听完。一座没落吗？那是我得讲啊，我不能落，我落了你们也听不到了，我能做得到吗？我天天发愿，我讲了几次华严经没有圆满，但南普陀每天晚上一坐讲到离世间品，障缘出来了。
停了，没讲了。在北京净莲寺替老法师讲，那我是讲到还没讲到毗卢遮那呢，现在我们这讲到毗卢遮那品，因缘不成熟了，障难了。凡是越殊胜的法，障缘越多。大家记到，凡是你修行的最得力的时候，一定出障碍。或者取果的时候，或者闻这个要开智慧的时候，障碍非常的多。刚才咱们说呢，五盖十缠呢，它缠着你呀，不是你的意愿。什么？刚才讲，业不由己，你所造的业啊，你不还完了，想业由你办不到，你得降服业，让业由己，把业消了，业一消了，智慧增长了。障缘少，殊胜因缘多。不论你怎么发心，我意愿怎么坚定，办不到。怎么办呢？随缘消旧业。随因缘呢，把我们过去业消一消吧。更莫造新殃，别再犯新罪了。我在这里住着还犯什么？我说的是心。《黄经》讲的是心，身体做不到，有控制。但是大家都说了菩萨戒了，学的是《黄经》啊，《黄经》是专门治心的，四相无所谓。什么叫四相无所谓？刚才听见了吧？初发于菩萨，受了菩萨戒的，能上茶馆、酒肆、上妓女院吗？能够吃五荤吗？能够伤害众生吗？大菩萨他就只要众生得度，他什么都不怕的。食宿总无畏，这是一种无畏。度众生四现同事舍，我要跟他做一样事情。好多大菩萨，咱说文殊师利吧，大家的文殊师利菩萨实现男身的多，文殊师利也实现女身啊。不实现女身怎么叫佛母啊？我说实现女身是智慧母，不是一根凡间的。大家看到佛母洞啊，佛母洞是千佛洞啊，千佛洞是文殊师利菩萨实现的，在那洞里头出了一千尊佛。那后来又把它改了，改成佛母，不了一千尊佛了，无量诸佛，谁进去出来，将来一定能成佛。所以都是佛母洞。这个母亲呢，产生的都是佛，从那名义上讲了。但是是四现，但你钻的是石头洞啊，那是石头啊。要你能够心想，这是佛母。是文殊师利菩萨，这个观想让你心里承认很难呐。但是朝佛门洞不多，他那承认就是我在文殊菩萨师利肚，文殊师利菩萨肚皮出来的，我是智慧母孕载的，我有智慧，有什么智慧啊？对，我看出来的很多，我也出进出好几回了，还是这个样子。靠什么呢？信，心，要信你的自己心吧。这个心呐，能成佛，能做一切事物，不为挫折，不为危难，不为险阻，一切无所谓，一心想成佛。听《黄经》啊，听，做，
不过向成佛的方向去做，希望大家都向这个方向做。好，给你讲讲。施彼如来，为欲调伏诸众生过，与众会道场中，说普济一切三世佛自在法修得罗，世界微尘数修得罗，而为眷属，随众生心，悉令得一。这段文呢是解释这个如来的解脱的用，不是解脱的体。嗯，有佛刹、微尘数那么多眷属，随了之佛。这以下呢是微光菩萨，他见佛闻法，闻到修得罗，就普济一切三昧。修自在法修得罗，世是大威光菩萨闻是法已，即化一切功德须弥圣云佛许是所记法海光明，所谓得一切法具平等三昧之光明，一切法吸入最初菩提心中，住自光明，十方法界普光明藏，清净眼自光明，观察一切佛法大愿海自光明，入无边功德海清净行自光明，趋向不退转大力数及藏之光明，法界中无量变化力出离轮之光明，决定入无量功德圆满海之光明，了知一切佛决定解庄严成就海之光明，了知法界无边佛现一切众生前神通海自光明，了知一切佛力无所违法自光明。这个总结三世的佛法，过去现在未来，佛往昔学法的时候集聚三世诸佛所说的法，见了佛就能得这么多的好处，就是法仪吧。嗯，这里头多讲字，字是什么呢？是体。讲光明，从体上所显的光明是用，所照的环境不同了，对外的境界相不同。转授给菩萨，转授给菩萨。这个所谓一切法具平等三昧之光明，这个所具以下的显示什么呢？显示字的体，字的用。用就是身口意三业离众生，那众生的种种不同，所以境就差别了。对，一共说十一地。非得入这个身定的时候，入身定啊，入身三昧，
入僧三昧的时候呢，就是说一切法甚深的道理。什么是一切法甚深的道理呢？这里分那个正法跟善恶之法。正法有三，善恶诸法也有三。那么总收一切全都是有为法，是无为法，是有为法是这样的。无为法呢，无为法分二种。一者是一位性，诸法等同一位，叫一位性。所以叫平等，叫平等。第二种法具，法具呢说具一切法，不管善法恶法，凡是一切境界相即法具。证个这个三昧，证到这个三昧才能总收一切法。总收一切法，一切法是有为的，有为的用无为法收有为法。这种讲嘛很深了。再重复一下啊，字是什么呢？字是的体。字的体像什么似的呢？像太阳一样的，像日。这是体啊，日光，太阳的所有光照射咱们地球上的所有光，这叫润。就体来说是一，用来说可就不一了，放的千种光。体虽不二，能照一切。就是说日光啊不二，它照一切物，它没有分别的，它平等的照。佛的智光，智光它是随景分照的，它照你接受不了，等于没照。就是佛的智慧对于一切众生是观察的，平等的。说叫法具了，法具里头就含摄很多，含摄一切的三昧啊，一切自光明。菩提心的住，住的光明。对，法界海里头有信、解、行、正。光明显得作用于开众生的觉悟，使众生的信仰，使众生初发菩提心，久发菩提心了，住到智慧光明里头了。完了还得发大愿。发大愿。佛法是靠愿力所成就的，大愿海的自光明，入无边行，光有愿不行，得要修行，修行才能不退了，不退了，完了才能达到究竟圆满。那么发菩提心，我们经常说发大心，发大心。这种智慧是种光明所照的，照的什么？前前后后无量的因果，无量因果咒。从我们最初一发心信佛乃至修行，完了即是正德，正德的有深有浅，有前有后。不论从前后，一切悉入，悉入什么呢？入于这个大心智慧光明之中。那么初学的人，初学的人啊，将发菩提心。你这个因呢，到以后
才能得果。在那果中又发心，又是因了，那陆陆续续的这个因成熟，又就厚厚的果，因果相当的多，你要理解。现在我们这个所受的报身，这是果了。现在我们又发心，发心见佛闻道受三观，这又是因了。因中又得果，果后又起因。说呢，发了菩提心了，要发止执心，就执心。执心什么呢？执心念真如之法，执心正念真如。真如呢，就是一真法界的法，这真如嘛，又摄一切法。执心正入真念，执心正念真如的时候，就是发了菩提心之后，要行啊，行完了之后再发菩提心。咱这个发菩提心呢是假的，不是真的，跟菩提不相应。到了登了初住了，再发菩提心，跟菩提心相似，还不是真肉。登了初地了，再发菩提心，那就达到了执心正念真如了。得见一切法性，正得一切法，摄受一切法，但是只是一份。这个时候呢，他初中后能够圆融。我们经常说初发心是成正觉，从你发心这个因，就一定的能成到佛果，是果德。这里头含着自得、断得、解脱得，这就是前前后后的无量的因果，以六位来相变。六位啊，我们大家经常讲的，像我们讲大乘起信论嘛，初发心，信位，完了再到了三贤位，叫住行相，就是回向，时住时行时回向。完了就经过十地，十地完了等觉。但是从你现在一发心，在这个佛教教义当中，我们讲大乘起信论讲过，这是大乘的实教的一道理。我们的发菩提心时候讲执心，执心正念真如，真如的本体是无二的，是一切诸法之体。执心正念真如，心呐，就执心念我的本心。我们在这个问题讲了很多了，没讲《华严经》，我跟大家讲讲，要相信你自己是佛，要执心念你自己的本具量，真如的本体，这叫执心正念真如。真如是一切诸法之体。发了菩提心了，就是执心正念真如。那以发心的功德，能够知道是发了心了，就知道了，明白了，明白如来的一身，如来的一身就是佛身的一身。这个是指法性说的，如来的法性身，那开显的佛的报身，佛的化身，化身就无量了。这分三种智慧，只因这念是究竟智慧，一切智慧的慧光明，就一切智，这靠般若开显，
什么大家都会念般若经啊，念心经都会啊。嗯，那般若就是智慧，这个智慧里头有好多等级啊，好多等级。那么一步一步的去求，一步的去求。嗯，对一切诸法，诸法，先是少得，而后是多得，多得到了无得，以智慧能够解脱，以诸法能够少得到了多得。多得了并不是取啊，并不是执着，是不执着了。你心呐、啊，离了一切妄念了，心妄念了，光明是照，啊，寂静是三昧。在你这个心中，刚一发菩提心，就跟那成佛的究竟心无二，这叫因盖果海。因盖果海，感到你成了佛了，那个究竟的菩提心全部显现了。即照不二，即是定，照是慧，慧即是定，定即是慧。说普贤菩萨入三昧，普贤三昧这是即，而且又说是世界成就华藏世界毗卢遮那，这个都是照智慧的显现。那他这个心中呢，所有从一发心发菩提心，就达到了佛的果海所具足的功德。这叫因盖果海。因盖果海就是你触发了菩提心了，就收摄一切佛所发心所成就的功德，初发心事变成正觉。这个到咱们讲十六品，放横品、净横品、放横品、普贤横品，那就详细讲这个道理。讲到最后普贤菩萨横愿品了，一切圆融，圆融什么呢？后头的圆融前头的，前头的舍与后头的，这叫缘起诸法。缘起诸法其性本体是般若智慧，般若智慧是空的。那天我们给他们那些道讲呢，缘起性空，性空缘起。有从果上说，先说性空，因为性空才能摄缘起一些诸法。在因上说，咱们现在开始发心学华严，就是因盖果海，这就是因为因盖果海这一发心呢，就是般若的智慧圆融一些后头的，一直到成佛啊，达到了性空，性空又回摄缘起。说性空不空，不空就是生缘起诸法。缘起诸法非有，其实性空，是吧？空能成就有，有是妙有，妙有拿到性空的意，心离了妄取了，寂照双流了，就是性空缘起，缘起性空。那你这个心无得不舍，无法不备，就舍一切缘起，懂得这个意思，都是你最初发心的时候，刚发心地发了菩提心就成了佛了，不是现在你就成了佛了，发菩提心一定能成佛，但是还有过程呢，过程。我们这现在发心是依妄而发的，不是真实的，但实信满了，信位满心了，咱们是信位到初住菩萨，这个发菩提心相似真，相似见了法性的理，不是真见着的。登了初地了，真正见了法身了，
他说理解一切缘起诸法，离开后头的究竟心就没有缘起心，离开缘起心你达不到究竟心，相辅相成的这个道理，假设你明白了，你悟得了，虽然没有了生死，你明白生死是怎么回事，也明白涅槃是怎么回事，你能够证得的，能够证得的。我讲这个智慧，专讲智慧，大智的智慧的明了，就是大智自明，以大智慧智慧明了一些诸法。这个法什么呢？就是法界。法界两个字啊，解释多种，界是能生，能生什么呢？能生一些诸法，一些诸法还归的时候，还归于此界，就是《华严经》经常说的：“无不从此法界流，一切诸法、一切境界都从法界流出去的。无归还不归此法界，在这一流一还归，这全叫缘起。”归的时候归到什么呢？归到性空，缘起还归于性空，从性空产生一些诸法缘起，这叫无不从此法界流。无故无不还归此法界，就是又回一体了，还归于性空。那么智慧光明所照的，照的什么呢？照的体，能照的这个普光明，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的相大，智慧光明遍照一切法界，原蕴藏着有无量的功德。咱们经常用恒河沙来比啊，蕴藏恒河沙的性功德，说叫藏，藏是含藏意。但是妄惑本来是空的。空没有啊，没有就没有眼物啊，所以就本来清净的。咱们那个说是明见，明就是光明，见到一些事物，这就成眼，眼是观看的，咱们这眼根是造物的，要见，这个见就是明见，就叫眼。能见着法性的不是右眼，那么现在我们从右眼，这就说那天有位道友问我，是观自在菩萨，他得到耳根圆通，他不是用眼睛见的，他用耳朵闻的，这叫六根互用。见性的时候就是开悟了，明白了。这个用眼来形容可不是眼，是心。咱们看的金刚经上无眼圆明啊，那右眼是佛的右眼，所以在大般涅槃经上说声闻的人他具足右眼，但是他也有天眼，把这个右眼天眼同叫做佛眼，学大乘的人，大乘就是咱们上来所讲的啊，成这个大乘的人，学大乘人，他的右眼也就叫佛眼。大乘经上说都是佛乘，佛乘的佛眼见性，咱说开悟了，开悟了就见性了，见性这个见性啊，已经就是佛眼才能见。
这里头在这个教相的当中啊，说你不学教义啊，你没不能理解。说禅宗人顿开之若立正菩提，那也是术法身呐、啊，那不行的，成不了佛的，照样得修多少劫。这教义上这讲，那学禅的人他不这样讲了，好让我顿超直入立正菩提，立正菩提就成佛了。那教下就给他批评，他说你这个成佛呀不行。为什么不行呢？你没经过三大恶生基业的修炼，这个叫成术法身。在性体上你跟佛无二无别了，对啊，那我们现在一切众生都跟佛无二无别，但是理据啊，理据不是现实啊。这个世间像很多这样的事情啊。当代佛门起诉孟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享寿103岁。感恩孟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荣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乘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培育优秀僧才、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在诸山长老、法师及各界大德的祝福下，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于2020年10月正式成立，有计回归佛陀本怀，透过文化出版与媒体等多元形式，将佛法传扬于社会，并借由慈善公益的参与，落实大乘佛教之利他精神。基金会立足于汉传佛教，不分语系及宗派传承，致力于南传、北传、藏传佛教之间的交流与学习，其能宣扬佛法以及推广殊实、护生等的慈悲理念，尤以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学习佛法为主要目标，竭诚敬邀各界大德踊跃护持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欢迎您一起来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一同为世界燃起正法之炬，照破黑暗，传灯无尽。会务介绍：护持弘法，培育僧才，僧前安养，医疗及生活救助，宣扬佛教教义与经典印制，佛教刊物影片及电子多媒体弘法，设置传教场所，护生等之佛教弘法慈善护生相关活动。立案字号：台内名字第109-005-1120号，统一编号87515434，通讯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2号，服务电话03-989-9319，随喜 www.lifetv.org.tw 斜线 adate/sustain.htm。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八关斋戒暨大悲忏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1月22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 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当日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
屏东妙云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生命书坊联合举办消灾祈福法会，即礼拜弥陀宝忏、护生蒙山施食，恭请湛山法师、湛江法师、湛同法师共同主法，日期2月6日正月初六星期日上午9点半，地点屏东妙云寺，屏东县万丹乡新安村大兴路175号，洽询电话0722123233，072212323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弘沾法益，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聪慧机警的罗马，曹小姐的爷爷虽然已经80多岁了，但是身体非常健朗。他老人家经常教导子孙们要多行善，莫杀生。爷爷，我们在这里休息一下吧。好啊。爷爷，先别坐，椅子上有小虫。别打，你这是在做什么？爷爷，我先把虫打死再坐啊。我从小就跟你说，做人一定要存善心，不能杀生，怎么你全都忘了吗？啊，这只是几只小虫而已，怎么能算杀生呢？世间万物只要有生命的都不能伤害，因为他们也都是有感情的，如果你对他们好，他们也会感恩图报的。嗯，爷爷，我知道了。好了，现在可以坐了。爷爷，大家都说你菩萨心肠，连只小虫子都不忍心伤害，是什么原因让你这样的？我年轻的时候就很容易心软，但是真正体会到动物的情感还是在那一次。我年轻的时候有一次从镇上徒步返回乡下老家，在路上遇到了一位卖杂货的商人，他正赶着满载杂货的骡马到各地去叫卖。咦，什么声音？请问最近的村子离这里远不远呢？啊，不远，在10几里路就有一个村子了。是吗？谢谢了。这位大哥，你在的是什么呀？我带了一些杂货到各个村庄叫卖，今天走了好久都没见到一个村子，幸好前面不远就有村子，要不然我今天可要睡在野外了。商人的骡马队里有一头骡马似乎病得很重，它背脊上的皮肉早已磨得破烂出血，气息奄奄的无法再走了。原来他是卖杂货的。哎，那只骡马好像生病了。可不是嘛，你看他背上的皮都磨破了，走起路来有气无力的。是啊，他都这样了，却还要驮着那么多的货物，真是可怜啊。终于那只骡马不堪负荷，跪在了地上，大口大口地喘着气，但是那位商人却仍狠心地用鞭子不断地抽打他，不让他脱队。真该死，他怎么又停下来了？快，快起来，给我走！你快给我站起来，别耽误时间！快起来，听到了没有？大哥，这头骡马已经病得走不动了，你又何必再苦苦鞭打他呢？他停在这里不走，我不打他还能怎样？不然，要白白将他丢在这里吗？你可以把他卖了呀。卖了？你可真会说笑话，他都已经病成这个样子了，谁还会买他呢？那头骡马实在是太可怜了，当我看到他乞求的目光后便决定要救他。如果有人愿意买，你打算卖多少钱呢？嗯，我以前是花3000块买的，现在至少要卖一半的价钱吧。那好吧，你就卖给我吧。啊，你不是在开玩笑吧？你真的要买这头病马？是的，就1500块。你把这只骡马卖给我。小曹，你疯了吗？
你竟然要花这么多钱去买一只病得都快死掉的骡马？是啊，1500块钱，那可不是小数目啊！你可要想清楚了，别做傻事啊！我决定了，我要将它买下来。就这样，我在大家的取笑声中买下了那只骡马。它非常有灵性，知道自己被我买下来后，很努力地挣扎着站了起来，并跟着我回家了。不要害怕，要擦药，你的伤口才会好得快哦。我将它带回家，悉心照顾了几个月后，它背上的伤口不但痊愈了，而且还变得更为壮硕。它的性情十分温驯，我和它相处就如同朋友一般。诶，小曹，这只骡马莫非就是先前你买的那头病马？是啊，不过它现在已经完全康复了。真没想到啊，当时它都快死掉了，这才几个月竟然能变得这么健壮，真是一匹好马。是啊，它非常通人性，而且性情温驯，有时候我觉得它就像是我的朋友一样。你看，他说他也把我当朋友呢。走，我们回家吧。有一天，我骑着他去赴宴，并且宴席上喝了点酒。小曹，你今天喝多了，我看还是别回去好了。没事的，我骑着马来的。那匹马很聪明，就算我睡着了，他也会把我带回家的。可是你回家的路上有段山路非常危险，万一出了意外，那可不是闹着玩的。你放心好了，我不会有事的。好了，我先走了。由于我在宴席上喝了点酒，结果在马背上睡着了。即将要经过一段崎岖难行的山路时，那匹骡马怕我在颠簸中会从马背上掉下来摔入山谷，于是便在半山腰停了下来，还不停地大叫想把我吵醒。可是我睡得实在太沉了，完全没有醒过来。大哥，你听到没有？山上好像有马的叫声啊。是啊，我也听到了，那匹马叫个不停，可能是遇到什么困难了。有可能，我们去看看吧，说不定有人需要帮忙呢。哎呀，他怎么在马背上睡着了？太危险了。是啊，要是不小心掉下来摔入山谷，那可就糟了。你赶快牵着马，我把他叫醒。年轻人，你快醒一醒，快醒一醒啊。发生什么事了？你总算醒了，你看看这多危险啊。啊，天哪，真是好险啊。如果马儿再继续往前走，路这么崎岖颠簸，我绝对会从马背上掉下来的，那后果真是不堪设想啊。是啊，如果不是你的马及时停下来并不停地叫，你今天可就危险了。当年就因为我的一念善心，让我避免了一场死劫，而马儿机警聪慧的行为不但显现了他的灵性，更是知恩图报的表现。所以从那之后，我便更加向善，也希望你们都能长存慈悲和感恩的心，才不枉费今生为人呐。